您好，欢迎收看中央社全球视野，我是吴怡玲。俄罗斯总统大选18号登场，相较于其他亲民候选人，普丁民调支持率高达80%。第四度角逐总统大位的他几乎笃定连任。日前普丁在发表2018国情咨文时，除了介绍未来政策主要方向，更罕见公开一系列新型核武，大秀俄国军事实力，展示抗衡西方国家的强硬姿态。普丁不仅为接下来稳操胜算的选情造势，也代表着俄罗斯与欧美国家恐将展开新一轮的军备竞赛。俄罗斯总统普丁抢在3月18号总统大选前夕向全国人民发表演说，同时公开一系列新型核武，包括核动力巡弋飞弹、高超音速武器，相当自信这些新型装备能躲过美国的飞弹防御，世上任何角落都在瞄准范围之内。The operation in Syria has showed the increased capabilities of the Russian military. A great job has been done over the last several years on strengthening the army and the fleet.普丁以往都在克林姆林宫发表国情咨文，今年却改在展览中心举行演说，就是为了展现俄罗斯最新武器。普丁大秀军力，似乎是在回应上个月才公布核武改造计划的美国。2小时的演说，除了宣扬军事能力，也聚焦俄罗斯的贫穷问题与经济发展。Poverty has increased because of the economic crisis. 20 million Russians live in poverty.That, of course, is not the figure of 42 million that we saw in the year 2000, but it's still unacceptable. 普丁表示，未来六年至少要将令人无法接受的贫穷率砍半，提升人民生活水准。角逐第四个任期的他，连任之路可说是轻而易举，因为根据最新民调，相较于其他七名候选人，普丁支持率高达80%，挑战总统大位气势如虹，就如普丁所夸耀的新武器一般。无人能挡。中央社综合报道。历史性的一握，南韩总统文在寅派遣代表团赴北韩会见北韩领导人金正恩，领军的青瓦台国家安保室室长郑义荣递交文在寅亲笔信，平壤则出动高规格接待，双方共进晚餐，也就非核化议题进行磋商。정의용국가안보실장이이끄는대북특사단5명은5일김정은국무위원장을접견하고이어만찬까지진행했습니다这批十人特使团是首度访问北韩劳动党总部的南韩人士，名单精挑细选。外界分析，选定和美国联系密切的郑义荣领军，目的在于说服美国参与南韩希望启动的谈判。北韩中央通信社指出，金正恩和南韩特使团会谈，并且交换意见，得到满意的协议。对于这场会面，美国国防部部长曼宁则表示审慎乐观，而且很显然地鼓励两韩对话。白宫则重申朝鲜半岛非核化的目标。Again, the ultimate goal is to denuclearize the peninsula. That's what we're focused on, and we're, you know, excited about any steps moving forward in that process. 停滞的两韩对话日前在平昌冬奥期间重新展开，看似出现转机。这支代表团再接再厉前往北韩，外界认为特使团短暂两天访问，有机会劝说北韩与美国进行非核化对话，也渴望磋商促成南北韩高峰会，未来发展外界高度关注。中央社综合报道。2月中，美国佛罗里达州发生17死的校园枪击案，震惊全球。全美再次掀起枪支管制声浪。一向支持永枪的美国总统川普，日前在一场白宫会议上，出乎意料地呼吁国会重新推动枪支管制。在场的两党议员无不感到惊讶。I'm the biggest fan of the Second Amendment. Many of you are. I'm a big fan of the NRA, but I've said it's time.We gotta stop this nonsense. It's time.川普呼吁修法扩大背景查核，加强保障校园安全措施，阻止有心理毛病的民众购买枪支，以及将购枪年龄限制提高到21岁。川普的新主张与大选时力挺他的全国步枪协会背道而驰。他甚至揶揄部分共和党议员害怕全国步枪协会。
Some of you people are petrified of the NRA. You can't be petrified. They do have great power. I agree with it. They have great power over you people. They have less power over me. 川普立场转变，美国媒体形容民主党议员乐见倒戈，共和党议员则是面色铁青，不得不再次重申立场。The vast majority of 18, 19, and 20 year olds in Pennsylvania who have a rifle or a shotgun, they're not a threat to anyone.由于川普过去在枪管议题上立场模糊，曾呼吁加强购枪的背景查核，也曾支持受民主党欢迎的枪改提案，但在共和党国会盟友反对下却步。再加上这场会议有电视直播，更让外界质疑川普的真实态度，后续发展仍值得关注。庄社综合报道。中央社记者雅加达来自美国首府华盛顿的采访报道。中央社拥有阵容最坚强的新闻团队，全球布局，居台湾媒体之首，将近30个据点分布5大洲，以台湾观点掌握全球脉动。美国职棒大联盟 MLB 日籍球星铃木一朗迎接2018新球季，渴望重返老东家西雅图水手队。多家美国媒体报道，铃木一朗将以一年的合约再战大联盟舞台。尽管合约内容还待双方最后谈妥敲定，大联盟和西雅图水手队的官网目前都大幅报道铃木一朗可能回锅水手的消息，也带球迷再次回顾铃木一朗过去效力水手的经典时刻。水手队是铃木一朗2001年从日本职棒转战 MLB 的首支加盟队伍。铃木一朗在这里一待就是12年，期间10次入选明星赛，10度获得金手套奖。2004年单季262支安打更写下大联盟纪录。水手队2012年季中交易铃木一朗到纽约洋基队，2年半后，铃木一朗转投迈阿密马林鱼队，和后来加入的旅美台湾投手陈伟英一度成为队友。不过去年11月，迈阿密马林鱼队为行使选择权续约铃木一朗，成为自由球员。这位在大联盟累计3080支安打的传奇球星，动向备受瞩目。44岁的铃木一朗曾说希望能打球到50岁，成为自由球员后持续自主训练，从未放弃留在大联盟拼战的机会。现在相隔6年，回到最初的发基地西雅图，话题十足。水手队目前外野手多伤兵，铃木一朗的超人气和丰富实战经验，无疑对球队票房和补强战力是一大助力。庄社综合报道。中华职棒拉米狗桃园队日前举行预售票记者会，和球迷开心玩游戏，现场气氛热闹。他们也谈及2月底赴日本北海道和日职火腿队进行交流赛的表现。去年改写中职单季救援成功纪录的陈宇勋，在交流赛中被火腿队超级新秀青宫信太郎敲出飞球出局。陈宇勋坦言直球状况不佳，对于新球季目标，陈宇勋指出会尽力调整状态，让球队赢球最重要。开季是准备要最好，是要70-80，70-80。对对对，因为你不可能一整年度都是维持到高峰嘛，他一定会慢慢上去，慢慢下来。啊，可是要怎么让他下来的时候再上去，这个比较重要。至于其他队员也在努力重整脚步，希望新球季展现最佳表现，为球队争取最好成绩。我觉得状况应该差不多了，就只是看能不能在正式比赛发挥得很好而已。现在就在又开始打热身赛，所以比较好，对不对？就是照季赛的步调慢慢走。除了赛事精彩，全员主场的主题 party 也是吸引球迷进场的一大卖点。今年拉米狗桃园队上半季将举办包括复古趴、那年糕趴等7个主题趴，邀请球迷一起共享欢乐气氛。中央社记者张新伟桃园报道。
美国退出跨太平洋伙伴协定 TPP 后，剩余的11个会员国敲定新协定架构，并改称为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展协定 CPTPP。预计8号在智利举行签署仪式，预估最快明年初可以完成半数以上签署会员国内的审议程序，让协定生效。我国也积极向会员国表达加入意愿，希望能争取第二波加入。更多后续发展也请您持续锁定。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在华视新闻资讯台和中央社网站都有播出。我是吴怡琳，我们再会。